Hello， 你好，我是雷蒙。今天我要跟你分享我在3月去澳洲数位游牧1个月的一日记录。很多人认为远距工作者只要带着一个笔电，就可以在全世界的任何地方工作，过得自由跟舒适的生活。但真的是这样吗？让我带着你用我的视角，看看那些还没被说出的困难点，以及我是用哪些方法来对抗这些挑战。我早上8点起床，先做一些简单的运动，暖暖身体，然后吃一顿丰富的早餐。接着打开 Notion 确认今天的工作事项。我的工作主要可以分为2个部分，第一部分是需要独处专注的内容创作，例如你正在看的影片，我会先写好文章脚本，再拍摄成影片跟剪辑。还有我的主业，帮助个人跟企业提升数位生产力的课程规划等等。第二部分是跟客户跟合作伙伴的沟通协调，例如回复信件。现在破解第一个迷思，远距工作者并不是不用工作。在旅行中，我基本上也保持每天4小时的工作时数，毕竟我们不是靠爸靠妈族，没有努力工作，哪有那个本钱旅行？所以数位游牧的第一困难点是工作时数变少了，那就要让工作更聪明、更有效率。身上了，它跑到我的身上了。Hello， 你有微笑吗？一起微笑。所以当工作时数变少的时候，我们怎么样保持专注？教你一个好方法，在睡前先把明天的行程预先排出来，在行事历上设下你的保护区块，也就是这个时段只专注做好这件事情。那工作上也是一样，我会建议你使用番茄钟，告诉自己今天只要做好4个番茄，你就可以到处旅行出去玩了。如果你是使用 Mac 的人，我会推荐使用 Section 这个 App， 在 Set App 可以找到。那如果你有 Apple Watch 的话，我会推荐使用专注清单这个 App， 你只要在手表上点一下就好，然后时间到了，它自然会震动提醒你。好，回到早餐，其实我在台湾基本上不吃早餐的，通常是一杯咖啡或热茶，暖暖身体就好。但澳洲有非常丰富的早餐文化，几乎每一间的咖啡店的早午餐都很丰富，所以我认为旅行就该入境随俗，在这段澳洲行里面变成一个早餐人，吃个仪式感。但我大多时候还是选择自己做早餐，因为比起咖啡店的早餐，我更爱这边的超市，便宜又选择多。你要去哪里？你来找什么？参观啊！参观，第一次来是不是？这边好处就是这边肉的选择真的超多的，就是你基本上永远吃不完。像我们家什么全联那个基本上每个肉都吃过，然后这边就有一种，你觉得有比 Costco 好逛吗？我觉得有吧。就是各种的，就更大的全联，就有很多小东西。它的种类很少，它就是都是大份，可是这边就是种类很多，然后又小中大都有。这边的大型超市主要有 Coles 跟 Woolworths 这2间，像是我们的家乐福。不过他们的商品摆放上特别贴心，几乎每一周都会有特价品会放在最外面一排。还有一个我特别喜欢澳洲超市的特点是，这边的零食跟优格都有那种低罪恶感的种类，也就是特别会有那种高蛋白代糖的品牌。加上西方人可能比较有多的过敏体质，所以他们都会把成分标得非常的清楚。像是这个我最爱的饼干，上面有一个营养健康指标，满分5颗星，它有4.5颗星。还有这个蛋白质优格的营养成分更是夸张，几乎都是蛋白质，没有脂肪跟碳水，所以我愿称澳洲为零食天堂。平常在台湾都不吃饼干、冰淇淋跟优格的我，来到这边就要体验澳洲的文化，当一个零食肥仔。可其实没有啦，因为它这边零食都有这种看生酮饮食 Keto 专用的，所以这个冰淇淋很有多好吃，而且还有它里面是加椰子油就生酮饮食者的最爱，好棒！来，你要这个。不过我之所以会自己做早餐，除了旅行需要一点仪式感之外，更大的原因是因为澳洲的外食实在太贵了。即便他们是移民社会，你走到街上就可以吃到全世界的各种好料，但几乎每一餐要20澳币起跳，外食费大概是台北的2倍贵。早餐结束后大概是9点半，这个时候我会看看今天是工作日还是旅行日。这是我在这趟澳洲之旅学到最重要的事情之一。最好的旅行工作的时程安排是1天深度旅行与人互动，隔1天不排行程惬意工作。工作日主要让自己有一段时间能够专注工作，但也可以在休息时间住处附近晃晃。旅行日就安排个景点行程，跑远一点。
如果今天是旅行日，为了轻便出行，我早上就会刷过所有 Discord 通知跟邮件，看看有什么事情是我应该做但还没回复的。旅行工作的第二原则，别让你的合作伙伴找不到你，或者有事情卡在你身上无法推进。有时候不只是旅行的时候不想被打扰，而是人在外地真的没有讯号，所以保持提前跟合作伙伴主动回报的习惯，像是几点之后才会有网路。别让对方等，更别让别人猜，主动公开透明，这是远距工作者的做事原则。如果是工作日，则需要把2天累积的重要任务执行推进，所以我会安排足够的独处时间。我会在白天尽可能推进一些最重要的事情，例如长篇文章的写作，这类需要大量专注力的脑力活动。在澳洲还有一个时长上的好处，你早上9点工作的时候台湾是6点，几乎不会有任何的干扰跟通知，大家都在睡觉，所以早晨特别的宁静。大家前面应该有注意到，我在用电脑工作的时候有带自己的键盘跟滑鼠，但怎么比平常好像小了一个 size？ 没错，因为我们用的这个罗技 MS 商务系列，其实它有分一般的 size 跟旅行版的 mini size。我把它叫旅行版，因为它真的是可以直接塞进我的登机箱里面，就可以拖着行李箱到处随意的工作。那你一定很好奇说，那我旅行工作的时候带笔电就好，我干嘛带键盘跟滑鼠的？所以今天呢，我想要快速用2个层面，一个是硬体层面，一个是软体层面，来跟你分享说，到底我平常日常工作还有旅行工作的时候是怎么样透过这些滑鼠键盘提高我的生产力。在硬体方面来说其实罗技的键盘跟滑鼠都有一个非常棒的一个设计，也就是它可以一键，这边有1、2、3嘛，可以快速切换不同的装置，也就是第一个可能是我的笔电，第二个可能是我的平板，第3个可能是柚子的笔电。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旅行工作者的必备。那第二个呢，这个 MS Key 它今年有去做升级更新的一点，我觉得超级了解我们的远距工作者可能会很常需要开会，所以他把这个麦克风静音的按键做进去了。所以我们只要按一下这个快捷键，我们就可以立刻把我们的麦克风给静音，避免你在会议上明明就没有要讲话，但是你麦克风忘记关的这种尴尬的窘境。另外在滑鼠方面我自己非常喜欢罗技的滑鼠就是它的握持是非常舒服的，你就不会用滑鼠用很久，你的手会酸痛。更重要的是呢，他们在这一次的 MS Master 3S 后面有 S 的，它就代表它有静音功能，也就是你点这个按键的时候是非常安静的。第二部分就是关键了，罗技今年推出了一个新功能叫 Smart Action， 那可以从软体方面带给我们可观的生产力提升，可以做到我按一个按键变成一个组合键，或者开启不同的 App， 开启不同的应用。所以话不多说，我直接示范一次给你看，看我平常工作上会用怎么样的 Smart Action 的快捷键。那这个罗技 Option 加点进来之后呢，你就看到你所有的罗技装置都在你的画面上。那你会发现我真的有非常多罗技装置，点进去任何的一个装置之后，上面的所有快捷键都是可以制定自己的快捷键，这是之前罗技就已经可以做到很棒的地方。这次因为它新推出的这叫 Smart Action， 可以设定一系列的组合动作，所以它有提供12个范本在这边供你参考，包含 ChatGPT 的，还有一些会议上的使用。那我今天跟大家反制的，我平常自己在工作跟生活上就会使用到的一些设定。第一个我要跟你分享快捷键组合运用是我在按下我的滑鼠的上面这个按键的时候，它会自动打开我 Mac 里面的一个 App 叫 Presentify， 所以我就可以在画面上直接这样子画画，标注我想要标注的区块。因为我的职业是讲师嘛，所以我很常要做萤幕分享、电脑操作的示范。当这个地方我觉得很重要，我就这样快速的标注出来。那我想要一个箭头的话，我就可以放一个箭头把它拉出来，让大家去注意到这个地方。这个东西过往我要先去搜寻叫 Presentify 这个 App， 点击了之后呢，我还要再透过快捷键的方式把它拉出来。这个3个动作现在在罗技 Option 里面，我只要做好一个动作，我就可以把它做出来。因为我设定了，当我按下这个上方按钮，直接打开 Presentify， 让我不用再烦恼去想我的快捷键是什么。我滑鼠上只要按一个按键，它可以直接呼叫出来，我可以在画面上直接标注。那第二，当我按下我键盘上的这个小算盘图示，打开我的 Lo-Fi and Relax， 就是让我去播放一些音乐。所以我按一下我的小算盘，按下去，它就直接帮我开启我的浏览器，到了我平常工作专注用的音乐区，播放那个音乐，我就可以一键跳转到我喜欢的网页 YouTube， 我喜欢的 Spotify， 快速播放我的音乐。同样的，我按下另外一个小算盘右边的，按下按键之后呢，它会立刻打开我电脑 Notion 的工作区。我平常会怎么样？打网址可能到我的 Notion 工作区去，我现在有点不用了，我只要用键盘上的一个按键，按下它，它就自动切到
我的 task 任务区。所以这个 Smart Action 啊，其实在逻辑这2年的键署啊，都可以去使用。我真的很推荐大家，当我们把一些繁琐的工作项目啊，透过 Smart Action 把它内建之后呢，我们就可以降低我们的认知负担，不会在工作专注的时候还要去想说，我要开什么 App， 开什么分页。现在很简单的，我们只要按下键盘上或者滑鼠上的一个按键，它就可以帮我完成这些工作，让我们可以专注在学习跟工作产出上。所以如果你有用 Smart Action 的一些很棒的快捷键组合，你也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分享，我们可以一起交流。那这些就是我在使用罗技的滑鼠跟键盘的一些工作跟生活上的应用分享，希望你会喜欢。至于工作日的下午时段，我也会找个休息时间外出晃晃，或者找个咖啡厅换个气氛工作。毕竟澳洲的好天气可不能浪费。即便我是秋天去的雪梨，明明天生是一个靠海的港口，有强烈的海风，但不会像基隆这样阴冷潮湿。整体来说啊，天气非常的舒服。前面有说到，早餐文化非常丰富，他们也对自己的咖啡品味跟技术很有自信。除了会把美式咖啡的热水跟 espresso 的顺序相反，变成 long black， 因为是让咖啡加入热水中，在表面上会有一层油，味道会更浓烈。还有奶泡比一般拿铁更细致的 flat white， 这2种都是澳洲特有的咖啡饮品。说到旅行工作数位游牧，大多数人会想到咖啡厅，但澳洲却完全不适合哦。因为澳洲的咖啡厅啊，大多是下午4点就会关门，也通常没有提供 WiFi， 所以咖啡厅啊，就真的是一个喝咖啡、吃东西的小餐馆、放松的地方，而不是让你打电脑工作的地方。所以我们实际到澳洲旅行工作后，我们发现图书馆才是我们数位游牧者的宝地。尤其是墨尔本的维多利亚图书馆，成立于1854年，是世界上第4大参观人数的图书馆，位在交通枢纽的车站，地理位置极佳，而且完全免费的自由出入。最重要的是，这里的 WiFi 又快又稳，比手机的4G 还是5G 还要好。虽然有些人喜欢咖啡厅的自然的嘈杂环境声，但对我来说啊，其实是一种分心干扰。我更喜欢图书馆的氛围，身边的每一个人啊，几乎都是专注在自己的事情上，有一个能够一起投入心流的氛围感，我觉得特别的棒。会真正把效能全开投入在工作里面，加上图书馆的空间超大，每个45分钟的 session 我可以起身休息，走来走去，换个地方，也可以逛逛这个美丽的图书馆。所以比起咖啡厅来说，工作日我会去图书馆。在澳洲的晚上，如果你不去酒吧跟夜店的话，基本上没什么夜生活。我们在墨尔本的时候，刚好住在皇冠赌场的附近，所以晚上就去小赌了一把，最后居然用50块澳币赢回了400澳币回家，真的有够新手运的。最后我想跟你总结，实际到国外数位游牧旅行工作之后，让我学习到了什么？旅行工作是现代人新形态非常向往的一种生活模式。但这趟数位游牧之旅带给我最有影响的启发，并不是一边旅行一边工作很开心，而是当我每天只剩下4个小时工作的时候，我的生活是什么样子？我认为时间管理的核心不是在相同时间内做更多的事情，而是怎么样专注在那些真正重要的事情上。具体怎么做呢？有一个很简单粗暴的方法，那就是直接砍半你的工作时间。因为人都到国外了，一定要体验一些在台湾做不到的事。但身为个人事业经营者的我，又没有办法完全不工作，所以每天只剩下2到4个小时的工作时间。这个时候啊，环境会把你的潜力都给逼出来。很多人习惯把行事历排满，用工作塞满自己，通常只是表面上看起来很努力，但实际上可能浪费了大量的时间在不重要的事情上。当我们每天只剩下4个小时工作，你会最大程度的简化日常的决策，降低认知的负荷。例如放弃没有结果的争论，不去担心那些没有办法控制的事情，用心体会每个选择的当下。错过了4集的活动，就想想我们还能做什么，不用自怨自艾的去徒增烦恼。遇到不礼貌的人，直接让他发泄情绪，不用浪费时间去跟他争论。
每天早上起床，先想想今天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如果是工作，那就找个地方好好专注的把这件事情先搞定。如果决定去哪里旅行，那就好好规划，享受这段新奇体验。旅行跟工作其实是两件事情。虽然很多人向我们呈现了混合的面貌，但相信能够真正把这件事情做好的背后，除了一定要对你现在手上的工作有热爱，再来就是怎么样有效规划出工作日还有旅行日，然后打开行事历，把这些日程给保护起来。我们不是追求一边旅行一边工作，我们是向往能对自己的生活工作安排有掌控感。这次和你分享的是我们在澳洲旅行工作的一个小片段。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或者是有任何问题或者任何建议想要跟我们交流的话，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别忘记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和我们一起交流。我们会持续分享更多的数位生活跟工作生产力的影片给你们。那我们下次见喽，拜拜。感谢 Simon 招待。这是我们的 host，OK 吗？ Camera host。我们接着8天。